天门冬氨酸符号 S 破 D， 离子形式称为天门冬氨酸，是一种用于蛋白质生物合成的 alpha 氨基酸，与所有其他氨基酸一样，它含有氨基和羧酸，其 alpha 氨基在生理条件下为质子化的 NH 加3形式，而 alpha 羧酸基团在生理条件下变成去质子化的 COO。